在昨日，一位网友传送了一个档案给我，一打开原来又是 Sea to Sky 最新的平面图，不过这个都是未经证实。这么多未经证实，如我所料，我绝对相信是真正将会在售楼说明书上面相同 layout 的图，背后的含义即是说发展商开买时间非常之近，亦都话俾我听，流传出嚟嘅图相对于真实情况越嚟越准程度高，我哋距离真相都越嚟越近。之前条片都讲过见到发展商嘅手影，但系点解一手住宅销售监管局可以容许一啲咁嘅未证实嘅图深入市场？我真系唔相信施工图标晒尺寸根本可以爱嚟起楼嘅，行内人一睇就知道发生咩事。现在我手上的版本为什么在地产代理手上通街散播？一手住宅销售监管局是不是应该介入市场去查明真相？为什么这些图可以通街派？从业员揸住一些未经证实的资料，会不会构成一些失实陈述呢？如果大家网友认识一手住宅销售监管局的同事，同他表示或者反映下你的意见，也都可以将这条片交给他们。我哋简单睇下两个版本图有咩分别。我睇翻流传版本一，再换上最新流传版本二。最新版本线条勾画得更加清楚，单位与单位之间更加分明，更加清晰。lift 嘅位置点样摆法，去水嘅摆位，我都可以估计得更加准确。更新之后同之前呢三座火数啊、位置啊、各单位的分配都一模一样。我哋好快重温一下呢三座有两房、三房同四房，三座同样地每层有九个单位。转个画面睇，大家睇唔睇到有啲咩特别嘅地方？察唔察觉得到好似一字打横排，其实都有上下唔同㗎噃。当我睇返平面图更加容易察觉到，大家都好似临海而建，但係 T3 係最近海， T2 在第二， T1 相对呢两座大厦之中近返 Ocean Marina。 现在加入红色长方体，加埋上去之后应该比较容易睇。大家记唔记得上一条片 T3 红色四房单位我比嘅分係最高 A grade， T1 我反而比 A-, 原因佢望返去将军澳南个景观比较窄，唔及 T3 咁好。中间呢座 T2 相对于 T1、T3 好似一个 Q 版缩小咗少少嘅。好明显 T2 系一座牺牲品，连带三房绿色 A 单位，当佢望向将军澳南就会比 T3 突出嚟少少，删减咗角度，令到景观窄咗。但係你唔好听我讲太多，三房单位海景只是得佢，亦都是最出嗰、那个。要买都冇得揀，即是鸡蛋里挑骨头。坊间流传第二个版本，除了有三座独立的 layout， 6楼至31楼，32楼是隔火层，33至60就放在第二张图。大家试下可以找出左右两边不同层数的平面图，里面有些特别，你讲不讲得出？跟住将你的答案在 comment 上面写低。如果大家有50个答案，俾到上楼得。下条片就俾返我嘅答案，加埋 solution， 再将一啲 solution 转化成点样揀楼。提提大家快啲订阅我嘅频道，记住揿埋隔篱嘅钟仔，真相越嚟越近啦。